运动自由广阔天地，运动开创展新天地。彭广阳主播。赌城竞赛，冰球出彩，美加地区男子职业冰上曲棍球大联盟的新常态，是32支球队都有共识。内华达州拉斯维加斯俨然成为这项身体接触性质运动的竞技首都。拉斯维加斯金武士队和佛罗里达黑豹队自从6月3日起采用7-4赛制，争夺代表北美冰球大联盟 NHL 年度总冠军的史坦利杯 Stanley Cup。 同时，来自南佛罗里达地区的迈阿密热火队正在和来自科罗拉多州丹佛的金块队争夺美加地区男子职业篮球大联盟 NBA 年度总冠军的荣衔。以目前的战况看来，在例行赛季获得51胜的金武士队有可能于6月13日在主场封王，而逆胜而行的迈阿密黑豹队则必须要等到6月19日才会在客场称王。无论是金武士队或者黑豹队夺标，都意味着奖杯会留在美国，这对于大联盟所属来自加拿大各地7支球队来说是另一次难堪和遗憾。在今年的季后赛中，来自加拿大多伦多的枫叶队以及温尼伯的喷射机队、爱德蒙吞的游人队都曾经有过机会晋级冲击冠军。来自加拿大的球队最近一次跃登北美冰球大联盟年度总冠军是于1993年6月9日加拿大蒙特利尔法语加拿大人队击败美国洛杉矶帝王队夺冠，当年是史坦利杯设立百周年纪念，也是最后一次夺冠队伍，成员完全由美国或者加拿大球员组成。彭广阳，2023年6月10日。